把它放下头一点，挡住妈妈的镜头。对，挡住。后头不会挡，后头抢我的镜了啦！这样 ，OK， 这样。我跟你讲，我是一天的老爸爸撕烂了啦！这一家人真的蛮恐怖的。是啦，该你讲话了，介绍一下。我有讲，我刚刚说我是你老婆李亚萍啊，李亚萍啊，怎么样？还要怎样？还要怎样？我以为吵架，我要把折断。吵架，不要录了哈。我没有资格开演唱会吗？你只有一首歌嘛，你开什么演唱会？来吧，雷梦娜，就那一首啊，他还有哪一首？机会来了，机会。我只有一首歌吗？对，你很多首，但是这一首是代表。来，现在你说到底有什么歌？路边一棵榕树。你又唱错了，哎呦！你看他欺负爸爸了。没关系，都给你。你今天吐了哎！我们是台湾的第一家庭。对呀，新闻第一多家庭。超多。是。超多。于大哥这一个板子来，请看一下。来看一下，家离病，血光退散，李亚萍急嫁女，恕不退货，就是于愿琪生病之后的事吗？然后看到那个新闻，我就怕打扰到你们这样，但是内心里面真的为你们。你少来啦，才没有关系。有那个时候还有人来问我，因为就说我们都是新二代，我说我们虽然还没有碰过面，可是看到新闻其实。可是你爸爸跟我们这么熟，他会到家里来呀，对不对？他都没有来。从来不会关心这种事情的，不会再问。啊，你两个嘛亦敌亦友。他联合起来修理我讲真心话，我讲的也是真话。他的个性就是，他再好的朋友生病到极点了，他也不会去好像就是很哭啊或什么，他是心里憋着。没有啊，可是他有一次不舒服，我到家里去看他，还拎着水果在那个什么信义山庄那个时候，在山上的时候，翡翠山庄那个时候，我还拎着水果去看你。但我私底下是很讷色寡言笑的人，对啊，真的吗？怎么鸦雀无声？太多了，鸦雀无声。我这个真心话换来5个疑惑的脸，5个绝情的脸，谁会相信？那妈妈，这个当时这个事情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发生家里有一个小孩子这样子的话，父母总是会很心疼的，是很心疼的。只是说是很幸运啦，化疗都做过了哈，对，12次也做满了，对啊，大哥。你不要闹人家，人家妈。我跟你讲，于大哥的心情跟我是一样，我3个女儿，他2个女儿，中心掉不掉？我本来是要掉眼泪，你这样拿过来，眼泪要吞进去做爸爸妈妈的哈。你说小孩子年纪轻轻，然后就得到这个癌症，真的会想不开。是，因为我一听到说他得这个肠癌的时候，我心里就在想，为什么不让我去得？因为我这个年纪来得也差不多嘛。怎么会给小孩子年纪这么轻，然后去得这个症状了？我在思考问题，然后他又是一个最注重运动，然后最养生的一个小孩，也是家里面让你最不烦恼操心的。对，对不对？哎呦，所以那时候有时候想起来就没事，我很健康。你看，这边你看。赶快来伏地挺身给他们看。是提到他是抗癌斗士这件事，可是媒体也会 focus 在他感情不顺，父母很伤神。因为之前他有热恋小开男友，可是妈妈李亚萍苦劝分手，为什么嘞？想乱讲，怨气，年纪太小吧。对方年纪太小，而且他生病的时候，那个男生我都没有看过他来照顾他，没来过，那很贴心呢。有来过啦，很少，对啊，几次。你也来过1次而已啊。姐姐在忙什么？我都在家里啊。这不能怪姐，他来过1次而已。这个不能怪姐姐，好不好？坐一下，滑手机就回去啦。因为你生病的时候刚好是第9届世界麻将大赛。你也去1次而已，你们我去，我就是在讲笑话而已啊，在公园放金鱼，什么意思啊？放生，他跟他女朋友去
都有事哦。你没事，你干嘛去放金鱼？我想说放生给它游，让它回归自由。因为他去夜市捞的金鱼嘛，你不用去捞就好了，你我捞的金鱼也不行啊，不是不行了啊！你捞你带回家养也就算了，你还捞完还去放金鱼。家里有很多这种他被偷拍的照片，人家那种就会寄罚单过来。我觉得当一个公众人物了哈。一般人当然可以，你懂吗？譬如说啊，过马路你没有走斑马线啊，有时候没人理你。哎呀，有当下你讲那个都可以，可是你是公众人物，就不可以有这种情形。是，哎呀，我觉得啦，你们就快亏了哈。不是，后来他已经很习惯了啊。他已经后来都习惯了。我现在一定都找停车位，然后过马路我一定说是不要走。我朋友要走，我还说不要走，都没有车哦，我还说不要走，等他绿灯我们再走。我随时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来拍我看看，你拍我，循规蹈矩，拍不到，哎，我聪明的啊，乖乖的啊。